梨这是什么？终于有我们俊俊不知道的了。想一想，这为什么不是梨？它不是梨，那是什么？我们用百度 APP 来查一下，好不好？哦、oh, 哦、oh, ，好吧。百度 APP 有这个识图的功能哈，直接大家就是梨。哎呀，我们来看看是不是梨，很固执，坚持它是梨、哎。扫一下，直接拍它就可以了。来，我帮你拿着，看看它是什么？什么？哎、人心果。对了。相似度88%，这是什么东西？我没吃过，我也没吃过。其实好吃吗？看着应该不错，而且名字听着不错。清心润肺，补钙强身，抗癌还抗癌、哦可以啊，很健康的一个水果啊。这个好像没吃，我真没吃过。这学到了吧？学到，对不对？对不起，我错了，以为它是梨，其实它叫做人心果。有吃过的朋友可以跟我们来分享一下，在百度 APP 上分享一下你的这个食用感受。哦、下次我们找机会去一起品尝一下这个。可以可以。人心果今天学到了啊，通过我们百度 APP 一起来了解、识别更多在生活当中遇到的各种各样的花花草草哈。谢谢谢谢。这个真的很好用，这个功能，对吧？而且我们百度真的，我觉得它的这个技术能够开发到已经到一个黑科技的水平了，非常厉害，人工智能。嗯，除了有搜索，然后有识图，它还有一个厉害的新的一个技术，叫做轻声搜，听说过没有？这我不知道。轻声搜的意思，你猜猜看是什么？轻声搜不就是轻、嗯、说话说轻一点，它也能搜？对。就是有些时候我们遇到，比如你们那种场合，就是很多朋友，比如说有长辈在或者有领导在的那种聚会的时候，然后大家聊到一个自己完全不知道的词语或者是网络梗，然后你接不上话，我们百度就给你准备了这个轻声搜，你可以悄悄的在边上拿出百度 APP， 它就像你的秘书，你就问他，哎，刚刚那个是什么，他就帮你解答了。哦，这很方便，不会冷场。就像大家如果是可能在开会的时候，就是老板说了一些比较，就不要玩手机了啊，不能玩手机。万一要你抽你回答问题，你遇到一些不懂的，赶紧问百度。对的，你自己生活当中有没有这种场景？比如说别人聊什么网络梗，然后突然你没有 get 到，比如说在剧组太久了。也会搜，就像这段时间比较厉害的，YYDS 上次也问过啊，这个你知道了已经是知道了。还有哈，我特别喜欢用百度 APP 搜一些，因为我现在在拍古装戏嘛，有一些比较生僻的词语，哦、对，我就会查啊、文言文啊，一些古诗这些，一些典故得搜一搜，有些不懂的得多问问他，还有发音。对，怎么去念是怎么让自己的表演更加的到位，对吧？是的是的。哎，考你一个，你知道最近很流行的人类高质量男性是什么吗？高质量男性没有冲过浪，是不是？这个我这也是最近网上很火的一个梗。没关系，我们都可以通过百度 APP 来现场测试一下。那是什么？我们先测一个 YYDS 好不好？来，太简单了，大家都知道 YYDS。哎，我们轻声搜，俊俊，你用你低沉的轻声来帮我们示范一下。好。YYDS 啊，哎，真的都可以。你看，这么轻声，领导完全没有发现你在搜索。是的 ，YYDS 什么意思？比较感兴趣，他写的是也被称作 YYDS， 网络流行语，网络流行语，永远的神。很多那个就是有些社会就是尴尬。这个怎么办？关了，没关系，他一会儿会切回来。很多容易在人群恐惧症的宝宝，就可以在这个人多的时候，通过它来缓解你的尴尬。哎，是是是，对不对？太方便了。而且你知道吗？在百度 APP 上面去搜龚俊，会有很多的联想词。你知道有一个搜龚俊会联想的你的身体的一个部位，你猜猜是什么？搜龚俊后面会跟着连锁你的一个部位。眼睛？不是，腹肌。好、哦，大家都很关心你的腹肌，腹肌还在，放心吧。我最近有时间，我在练。之前看到有那个网友，就是路人拍到你在健身房，就是很密集的工作当中，哎呦，还去坚持健身，真的怎么做到的？就因为想练，因为太长时间没练了，就有几个月没练了。然后那天收工稍微有精力啊，就去，我觉得去练一练吧。主要是啊，也怕别人被别人拍到，怎么办呢？现在他也把我认出来了，没办法，是不是？没办法呀。那你如果在正在做一个推胸的动作的时候，他说：“哎，龚俊是你吗？”你会怎么办？你会推完这个还是就走开？我会说不是。你说你认错了。哎，我上次给大家分享一个好笑的。好呀。我上次在乐山买
蛋烘糕，你知道蛋烘糕吗？我知道。然后四川名小吃。排队过年的时候，嗯、过年我还没有这么多人认识我，然后我跟我弟弟去排队买蛋烘糕。嗯。然后有个人突然过来，就一直在看我，就觉得眼熟。他看我觉得眼熟，我就心想他是不把我认出来。结果我买完之后他也没跟我说话。嗯。我就走到一半，他突然找过来，就说你是龚俊吗？吓死我了。我说我不是，你说你不是，我说我不是工具，那结果被扒出来了，因为我第二天发了一条微博，就是在那个拿着蛋糕的照片。你看这实诚的孩子，自己嘴上说着不承认，然后第二天自己给自己卖了，对吧？哎，也没有。那现在如果再在街上遇到这种认出来，会怎么办？没办法，不知道，不知道。不是，就不承认就对了哈。哎，我们刚刚讲这个在健身的问题，也是关心大家夏天到的时候，想要跟俊俊来学习一下，有什么夏天比如减脂的一些方法可以跟大家分享的？夏天减脂的方法，保持好身材。这个就是其实四季都这个都很好，很好理解，很好用，其实就是之前说的啊，多运动。少吃，不是，也不是，哎，管住嘴，管住嘴，迈开腿，对。哦，哎，如果大家真的想去学一些哈这些健身方面的技巧，可以上我们百度 APP 查询，上面有非常多的每个部位的练习方法啊，腿、腹部、胸、肩膀这些都可以查得到。太到位了，确实是，而且百度 APP 它就像一个随身的一个健康管理者陪伴你一样，你可以在上面，比如说我们在跑步的时候，很多人会关心跑步的心率要达到多少，你才能够真正的去燃脂。哎，这个时候你就可以用百度 APP 来搜“跑步心率”四个字，试一下。哥，等一下，苍蝇来找我了，是不是？哎、不行，这沾上你了，跟我的发胶融在一起。Okay. 来，我们试一下搜“跑步心率”四个字。跑步心率啊，跑步心率。很轻声哦，厉害哦，来了啊、哦！你看，我们马上就会有专业的百度健康的医生给到你建议。你看正常60到100次正常心率哈、跑步可能要强一点。跑步的时候按强度来分，中等强度的运动心率应该达到最大心率的60%到70%。是的，就给大家做了一个很好的一个解答，厉害厉害。所以大家在运动过程当中有任何关于你身体的问题啊，或者是一些标准好奇的话，像俊俊说的，每个部位你都可以通过百度 APP 来咨询来了解，这样在运动的时候能达到事半功倍的效果。是的，百度一下你就知道。更好的生活，更好的身体，这确实是革命的本钱。是的，特别像俊俊在剧组，除了要保持身体好的状态，演员其实面部的这个表情啊，包括颜值的这个管理也很重要，对不对？因为每天要上妆。我看到粉丝说过一句非常经典的话，说什么？什么颜在江山在，就是一定要做好自己的管理啊，是皮肤管理啊，颜值管理。对啊，哥，怎么说得靠脸吃饭嘛。但是你不仅可以靠，你还可以靠演技吃饭。哎，谢谢你，你真的可以。这句话我太喜欢了。所以我们今天来做一个测试，你觉得以你自己的颜值现在可以打几分？以俊俊的颜值打几分？之前回答过。我回答多少分来着？我忘了，80还是60？我好像60也打过，80也打过。哎，那这样我考角色好了，你觉得霍炎的颜值是几分？那不是一样吗？霍炎的颜值100分，100分，啊，那如果是太子的颜值100分，也是100分，因为我的角色都是100分。那俊俊的颜值呢？60分，真的吗？这么谦虚？哎呀，装一下嘛，装一下，不用装，我们百度会给你一个客观的答案啊。百度可以测颜值，敢不敢？你真的假的？你不相信吗？这里你看啊，它这里有一个相机功能，点进去，我们新上架的一个黑科技。测福气，测颜值，测福气，测五官，测人，哦，还可以测人设哦，好不好玩？哎，还挺厉害的。我们来测个颜值，好不好？测个颜值吧，测个颜值啊！你要自己拿着自拍一张，然后看看他给你打多少分。就现在就拍是吧？是，你调到一个你觉得最帅的状态，超自信的，直接怼脸拍。随便一拍、哦，这真的在识别我的轮廓。哎，为什么只有86？我有点打败了86的用户90分，大家一起来测测哈，看看有没有能打败我的，还是说这14%的人不存在，根本就不存在，可能是外星人。对，我不信。但我觉得这个功能挺好玩的，就大家可以自己没事、哎、就当娱乐嘛，对吧、哎？大家平时在家里玩玩一玩，我不信。
他这样是给大家更多的这个测试的空间，就是玩一玩的，嗯，娱乐一下，大家一起测啊。好，那我们讲完这个测颜值的这个功能之外，其实在剧组这么频繁，除了保持好的状态，有没有机会了解一下暑期档的电影？有机会去横店的电影院吗？没什么时间去。嗯，最近你自己有看过，上一次看电影是什么时候？很早了，在家看的，几年前了，可能去年啊，去年都不是在家，嗯，在剧组都没看，我有时间看，好几十，至少十个月没看电影，十个月了吧，至少。哎呀，那你平时如果有机会，你都会哪种类型电影？你一定会去惊悚、悬疑、科幻，一定会去电影院看惊悚、悬疑、科幻大片啊、嗯，越恐怖越吓人越好，也不一定，就是一定剧情要好，悬疑，悬疑是的。如果有扎针那种，你怕吗？扎针，你是晕针吗？怕，我不怕。你不怕扎针？哎，但讲到我们百度 APP， 它确实有这个功能。如果爱看电影的宝宝们可以期待一下。就是刚刚俊俊开场讲的，嗯，怎么比？货比三家，全网比价。嗯，通过我们百度 APP， 你如果想看哪部电影，你在上面搜索，它会告诉你，哎，这部电影哪个电影院的电影票是最便宜的？哦哟。然后哪个电影院离你家最近？哦，是不是太好了？那真的太方便了，大家就可以用优惠的价格去买电影票。说到这里，今天我们在我们的活动呢，也会给大家准备了一个福利，我们给大家有大额的电影优惠券，所以。所有想要看电影、爱看电影的朋友们，准备一下，在我们页面的右下角，现在呢就可以哎点进去了，右下角点进去，然后去领我们大额的优惠券，这样子呢，你就可以用这个百度 APP 给你的优惠来看电影。哦，我就相当于省钱了嘛，省了更多钱，厉害。哎，讲到电影也很好奇啊，俊俊现在拍那么多，各种类型题材的电视剧，有没有计划就拍电影的安排？拍电影啊，我之前也说过这个问题，目前先不考虑了、我觉得还是得先把电视剧给拍踏实了吧，脚下这片路还没有踩实，就先暂时吧、一步一个脚印，一步一个脚印，一步一步往上走吧，不着急。你对电影还是有一种敬畏心，会有一种憧憬吧、以后有好的机会，我肯定会拍的。那你自己爱看这种惊悚的、悬疑的，如果让你拍呢？拍也要拍这种吗？拍，赶紧！惊悚悬疑的可以。那让你去演一个那种怪兽可以？可以，都可以，是不是？你让我演个绿巨人都行，你都可以，可以。大家可以给我各个导演哈，给我们俊俊安排啊，各种惊悚悬疑的剧本寄过来。是，期待有一天就是大荧幕上看到俊俊的身影，给你送电影票。我用百度 APP 买，哎，是我还会比价省钱，我买最贵的那张，多贡献一点票房。你买最贵的那张，百度也赚不了钱啊！就给大家谋福利就对了。好，我们今天除了有这个各种各样在生活给我们带来更好的生活的福利之外呢，在百度上面还能够解答我们很多日常的疑问。就很多人之前我们大家都知道，在百度你有什么可以去知道一下、了解一下呀？那今天我们百度又推出了一个问一问的一个功能。问一问，简单来讲呢，就是无论你在每个专业领域啊有任何好奇的，你都可以在我们的百度 APP 上面提问。哎，我知道，怎么讲？我刚才用过了，那个问一问还可以在上面求助行家，非常厉害。答对了，我们有很多的专业人士会在上面给大家来解答，而且是语音。等一下，他又来了，是不是？又来了，真讨厌。各种各样的疑问都可以在百度得到解答。今天呢，我们就在网上搜集了很多啊俊俊的粉丝朋友们的疑问，关于生活的一些各种各样的疑难或者是好奇的点吧。也不一定是关于你的，可能是他们自己生活的小困惑。好的，想要请俊俊来帮我们多多的解答一下。没有问题，好吗？我们先来看看大家有什么疑问呢。我们看一下粉丝朋友们要问一问龚俊的问题。我们屏幕在哪里？好，来了。好，我们看到，哇，这里有很多问题哎。我们先可以看这个屏幕，同时啊，第一个啊，我们一个个来答好不好？先看第一个问题，这位朋友说，我最近的工作压力很大，公司的，继续来念，公司面临业绩压力，随时都有可能被淘汰掉，该怎么办？哇塞，这个应该怎么办？这是一个，我觉得是很多年轻人会面临的啊，因为现在内卷啊，大家年轻人的社会压力、工作压力。哎，我不知道应该怎么替你解答，但是如果是我的话，
我会说，我会觉得要做自己想做的事情。你思考一下，然后我们用这个语音的方式来回答大家，好不好？啊，什么意思？就是一会儿你讲，我这边帮。直接就把它发送出去、啊、然后就可以给大家做一个解答，好好好，这样后面有同样困惑的朋友都能听到工具的回答。哦，厉害厉害，好吧，好，想一下，可以了。工作压力，我知道，你按吧。嗯、来，我们请俊俊来帮我们做解答、哎。好的，这个问题我不知道怎么样才算正确，但是对于我的理解呢，我可能会觉得要做自己喜欢做的事情吧。如果面临压力太大，其实。对自己的健康啊或者身心都是挺不利的，就是不要让自己正常的压力是可以推动人往前的，但是不能太大。对，我觉得现在年轻人上班的人大家压力都挺大的，嗯，要让自己做一些自己开心的事情，开心的工作，这是我的理解。嗯，是，谢谢。我觉得俊俊说这个其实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宽慰，就是大家压力都挺大的，对，就不只指你一个人，所以可能很多人在自己的这个角度永远会觉得，哎，我压力好大。嗯，就像俊俊说，其实每个人压力都很大，你这么想就不会觉得这个问题有多严峻。对，然后如果在日常生活当中能够像俊俊说找一些让自己开心的事情做一个调节，是不是转移一下对，找一些劳逸结合吧。嗯，也可以劳逸结合，或者是如果这个工作实在是压力太大，而且自己不喜欢，我觉得就换一个自己喜欢的工作吧，这样干着自己也会开心。嗯，对，因为他们都说工作其实陪伴我们的时间可能比恋人还久啊。那肯定的，对不对？工作那必须的，这一辈子都得工作。嗯，所以大家就要选一个可能自己真正热爱的工作，能够找到这件事情，像俊俊一样可能找到表演是他热爱的事情，大家就会相对而言可能苦点累点都不会觉得特别有压力。是，也祝大家都能够像俊俊说的一样找到这样的一个你热爱的事业哈。来，我们再来看第二个问题。第二个网友，百度 APP 的网友，他要问的是，他说我考研失败了，哦哦，想要俊俊给一些鼓励，需要俊俊子一些鼓励。嗯，考研失败了，这个啊，我知道会怎么回答，靠你了。我是安慰不来人了，给我吧。来，我们准备用语音回答大家哈。那个，考研失败没有关系，我觉得，如果是自己还想继续，还想坚持，那就再加油一年，因为我之前也复读过，我觉得这没什么大不了的，就是每个人都会面临一些挫折嘛，对不对？那个失败是成功之母，对，肯定人成长的路上肯定会经历一些风浪，我觉得这没什么大不了，过去之后你再回看自己以前走来的路，会觉得这不过是一些小挫折，对，我这是我的理解。嗯，耶，俊俊太好了，这个用自己的这个亲身的感受跟大家做回应，我想大家会更感同身受。是的，是的，是的，对，自己曾经也复读过，所以完全你看俊俊现在阳光活泼开朗的，对不对？所以考研失败也可能只是你生活当中的一点点 小挫折，对吧？大家可以去把它，就像俊俊说的，如果你想再努力就再努力，是不想努力就不考了呗，就做自己想做的事情。是的，做自己想做的事情。好，那我们再来问第三个问题哈。第三个网友的提问来自百度 APP 的网友，想要问俊俊，因为哇，这个很多人都面临啊，因为被催婚和父母吵架了，怎样才能哄他们开心？这个真的很矛盾哈，又想坚持自己的爱情婚姻观，但又想要爸妈不要不开心。这个问题我前几年也面临过。真的吗？叔叔阿姨，我跟你说，我给你打开。来，给我们网友说，我们来听听俊俊现身说法啊。哎，这个问题我前几年也面临过。这个我父母哈，大学毕了业，就是工作也不稳定，就会说，什么时候要不回成都，要不就找个女朋友什么结婚之类的。哎，不过这两年没有，不会催我任何事情，他们知道我事业为重啊。对，赚钱呢，现在工作要紧。对，哎，我觉得你哈，怎么样哄他们开心？哎呀，这个我也不知道呀，这是我自己的一些遇到过的一些这个经历，应该怎么解答？我不知道。
这是凡尔赛了啊！就是说之前遇到过父母这样的一个催婚的压力，但我觉得其实你已经给了答案了，就是你把重心把事业做好了，是对不对？父母自然就不催你了。对呀，对对，赚钱了，父母还催什么？对不对？所以大家如果被父母催婚的宝宝们，大家就可以想办法，就是在这个其他的领域开出朵花。是的，也可以上我们百度的问一问，问一问这里面的行家，大家可以给你一些建议。对，各种的，大家可以互相的分享你的答案，像我们俊俊一样，在这个百度 APP 上面留言，让大家去一起来讨论。我觉得不管是催婚也好，还是生活工作的压力也好，遇到不开心的事情，还有一个办法，就是可以去听听我们俊俊的新歌，听完你就会很开心。这个你藏太深了，你认真的吗？上回见面的时候你都没有告诉我有单曲。不是没有告诉你，我是已经忘了这回事了都。你怎么可以忘了你有单曲？而且我们当时我还问你，我说哎，新歌准备怎么样？君君跟我说哦，那就是一个合唱的歌。你跟我讲没有，我说我唱了两首歌啊，对吧？但当时没有，我不知道有这个单曲，后来就全网都在刷龚俊好听，我说啊怎么又有新歌了，点进去太惊喜了，我自己都没把这首歌当回事儿，不瞒你说。哎，但这首歌真的就像我刚刚说的，它有让人开心的功力。啊，我真的谢谢大家。Sweet， 大家听了没有？让人听得很开心。今晚音色那么美。是的，我给大家分享一下，这首歌差一点儿，就不让它上了。为什么？因为我给我团队问我团队，我觉得怎么样？这首歌唱的真的好听吗？会不会被骂？我说要不要发这首歌，到底给大家投票吧。结果大家觉得哎还不错，哎唱的还可以，其实可以播。我其实之前就心想要不找一个专业歌手来唱算了，可能别人唱的更高一点更好听。我团队说没事没事发吧，行那我就去，那就发吧，我觉得没事骂就哈哈说我难听就难听吧，很好听。结果好评如潮，是不是给了你演唱事业一点信心？其实我都不知道那天这首歌要上线，我根本不知道这首歌什么时候上线，我也没有关注。就像上热搜就笑死我了那天。真的，大家特别的惊喜。那这里要把掌声送给俊俊的团队，幸好把这首歌投票通过了，让我们没有错过这首好听的歌曲。是的，是的，谢谢大家。讲了那么久，藏了那么久，没藏，这首歌有什么好藏的？我说讲了那么久，你懂杨哥的意思吗？什么意思？今晚夜色那么美，拒绝啊拒绝，大家可以在百度 APP 去搜，是都能听到我们百度上面问小度可以听，哎，听我们俊俊的新歌 Sweet， 让大家，我觉得就是在工作压力大、父母跟你沟通压力大的时候，你听听这首歌，能够让你顿时开心快乐起来。是的，是的，会很甜蜜的一首歌。就当个笑话、啊、不会，真的是好听。好了，我们谢谢今天俊俊跟我们在活动现场跟大家一起分享生活更好的办法，谢谢。办法就是下载我们的百度 APP， 在上面给你的生活各种各样的帮助，就像一个贴心的俊俊子在你身边一样，无论你遇到什么样的难处，或者说想要娱乐自己，或者说想要让自己生活变得更加的有效，工作更顺利，学习一些经验，哎，学习一些这个菜不会做啊，旅游的路线啊，哎，听歌啊，听 Sweet 啊，对，哎，看龚俊的剧啊，都可以上百度 APP。 是的，都能够随时陪伴你，然后让大家生活变得更好，也希望大家能够生活更好。最后我们临近结尾，君君有什么话跟我们百度 APP 的网友来分享一下？今天非常开心，我呢作为百度 APP 的代言人来到活动现场，百度 APP 确实也是一直陪伴我，从非常小的时候一直就在用百度，对，也非常开心能够代言这个非常国民化的百度 APP。 希望哎大家不仅要多多关注我的作品，哎要大家要多多使用百度 APP。 是的，国民化的演员加国民化的 APP， 还有我们还国民化的主持、哦、那倒不至于，我努力我努力啊！哎，这个我们的百度熊已经你要跟我握手吗？被你捏得差不多，我是在想看看他还好吗、哦、要不要最后给大家拍一张照，然后我们就结束了。可以对镜头给大家来一个 sweet 的表情。你知道我为什么一直捏他吗？因为他的脚这上面有颗粒，你捏一下非常舒服，很解压。哎、哦，是不是？这个手也是也有为什么有颗粒、啊、就捏起来就很舒服，就想一直捏他、这个、是不是解压的。哎，所以现在要干嘛？跟大家拍一个帅帅的这个带着我们百度熊的照片，我们就跟大家拜拜了，好不好？帅气，颜值战胜100%不在话下。谢谢龚俊，谢谢老师，我们下次见了。谢谢各位老师，祝大家生活更好。好，哎，拜拜。